老玩家很喜欢提出一个问题：为什么某某游戏超好玩不出续作，出了肯定买爆？而《樱花大战》就是常年上榜的话题作品，只要它复活，新世代的玩家马上知道天高地厚，低头认错。现在《樱花大战》真的回来了，有生之年终于能再看到帝国华集团的英姿，感动啊！二话不说立刻玩起来。诶，怎么感觉弱弱的？首先从战斗来讲。因为主角们是开机器人在打，所以动作有点僵僵的，还算合理。但打到目标后，击退敌人的演出真的没做好，没有舒服的回馈。对于习惯无双爽快感的玩家来说，这样的效果实在很无力。累积能量了，要来开大绝。影片跳出来时间实在有过拖，虽然伤害是不错，但战斗的热度却会因此冷掉。关卡的设计相当呆板，虽然有些跳平台、攀墙的桥段。但基本是过场，还是要跑到一个平台上打一打。而在洞窟或室内空间时，镜头常常拉太近，不好掌握战斗的局面，非常压迫，很不舒服。更糟糕的是，游戏疯狂穿插对话让战斗终止，就是不给你好好玩。如同你在看世界杯比赛时，每3分钟就插一支广告进去，体验超级郁闷。为什么要阻止玩家过关？是不会学学隔壁棚，边打边放对话吗？战斗从各方面来看都是有待加强，但毕竟是新尝试，就原谅它。而剧情就真的很炸天，老样子，怕知道故事发展的朋友快逃啊！新樱花大战剧情有两个核心：一，真宫世英变成反派了；二，残酷的华集团大战，一边求生存，一边寻找真相。说真的，这个套路很不错，起初真的是王道又热血，但答案揭晓后，结果让人傻眼。让主角们纠结超久的夜叉，其实只是路人。什么啊？那前面演一堆都是搞笑哦。怎么不说夜叉其实是杂货店的老板，会蒙面做坏事只是兴趣使然。这种无厘头的发展在乌龙派出所是很有趣，搬到正统派的剧情，根本是在激怒观众。到底想表达什么啊？告诉大家不要看到黑影就开枪，乱认清后果严重。而世界华集团大乱斗也是虎头蛇尾。本来以为是像拳皇一样要收集强者的数据做坏事，结果就是没有结果。剑铁把天宫鹰的地剑偷过来后，比赛就突然终止了。故事的发展前因后果根本套不起来，安插的伏笔居然都是烟雾弹，一个夜叉就能打爆华集团，干嘛拐弯抹角偷东西？直接用抢的不是比较快，还有超猛的洗脑装置，可以控制高手让他们变成傀儡。靠嘞，有了这种黑科技，根本不需要降魔皇，自己都能征服世界了。这感觉就像使用瞬间移动的超能力者，偷跑去隔壁镇买 A 书一样。明明就有更高效率的方式，却只会小家子气的用法，根本侮辱观众智商。把这些设定套好，有这么困难吗？反派为了找到地剑，借着比赛名义来聚集灵力高的选手，从中一一排查。而地剑只有满足条件才能使用，所以夜叉虽然强大，还是只能一步步设局，让天宫鹰去打开结界。这不就拼凑出合理的故事了？最好是演得七零八落。唯一的可能就是后面章节缩水了。本人也是在创作业界打拼，完全了解工作往往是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。肯定是什么大人的理由，必须让故事草草收尾，才会让剧情留下如此多的破绽。所以这次新樱花大战的复活，真的是出师不利。起头就气势软趴趴，而本人所提出的缺点，在游戏中确实存在，每个玩家都能发现到，但还是让支持者非常不满。咦，你怎么可以攻击樱花大战呢？这个作品是给有爱的人在玩啊。半路出家的小咖是在哭三小，不喜欢就快滚，干嘛说一些让粉丝不愉快的话？很多作品都有这样的现象，忠实支持者无法接受别人批评他的信仰。也不管这些评论是不是真的，总之你讲这些就是在引战钓鱼，故意扰乱世间的和平。但一个强大的 IP 真的是有爱才能玩，容不得外来者来揭发吗？不是嘛？正所谓有一好的无两好，为什么不弄原创，而是要搞续作？很简单，就是希望借着他的名号，吸引庞大的玩家入坑。而走这条路也必须付出相当的代价，那就是弄出来的作品也要对得起 IP 的盛名，经得起高标准的审视。今天新樱花大战表现差强人意，
就算退个十万步，问题也不会是出在玩家身上，要怪也是怪制作厂商啊，是他们的作品完成度不够，才让大家失望，抱怨连连。啊，玩家是能干涉制作人员的脑电波，害他们胡搞瞎搞哦。所以外界各种批评，并不是针对樱花大战，而是生产他的公司没做好就确实该骂骂。护航者自以为在保护樱花大战这块招牌，其实只是在帮游戏公司挡枪，让他们更不知反省，继续把错误延续下去。然后新樱花大战2又是烂，破坏世人对此 IP 的良好印象，到时候受伤最深的还是粉丝自己啊，爱他就让他更好。新樱花大战这些缺点是不是真的存在啊？就真的有，那改过来就好嘛。而且就实物上来说，想掩盖真相也是不可能。以前网络的游戏讨论区少，还可以靠版务删文来搞一言堂，而现在大家都可以开创自己的频道，烂的东西就是烂，遮也遮不了的。再讲一个更现实的，要是知名的大 IP 不能骂，那正版授权的手游不就天下无敌？你批评他就是批评原作，因此你不是粉丝就没资格讲话，这逻辑会通吗？啊，平常骂手游骂这么爽，结果换自己心爱的系列被批评，瞬间崩溃也太难看了吧。真心希望樱花大战能更好，能有一个游戏让玩家成为人生胜利组，轻松受妹子欢迎，产生各种暧昧接触，对社会的治安绝对有帮助。要是他系统面能再强化，世界大同就更进一步了。下雨天懒得出门，来吃这个泡面啊，酒香的哦。泡面就是艺术啊，就是去掰一下。女生好大哦，来加个这个。有没有听到这个老火星啊？有个大声的，烧开水啊！好了，等水滚一下，非常好，打个蛋，蛋加去，这个酒香包啊，也要加一下。一起享受这一刻，看到没有？哇，可真的是感动一瞬间，泡面就是爽。盖起来等三分钟啊！哦，不是业配哦，现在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打开之后，哇！整个香味散出来，好香哦！再加上这个包包哦，倒进去，人生夫复何求啊！喝这一口汤哦。美味哦！啊，这麻油香、酒香真的做出来了哦，太温暖了。而且你看，这个雨天冷冷的，吃这个刚刚好。哇！接下来这个泡面哦，它这泡面比较细呀。论弹性啊，还是维力炸酱面比较弹，但这样细细滑滑的其实也不错。别有一番风味。再喝这个汤哦，受不了，有够好喝的。泡面就是好吃。啊，精华中的精华当然是这个肉块，
有够软嫩的，好吃到犯规啊！